兄弟们！我去的嘞，有沫！来点红油。有大米，看，好多沫呀。镜头进来了，给老弟点个赞，感谢你们，点个赞。进来的哥哥姐姐们，哇塞，又能起锅烧油了啊！看到没？新鲜的大海螺，3倍必须是半斤一个的。还有皮皮虾，哇塞，这个大八爪鱼啊，1斤多，往里头。来点酱油。盖上锅盖，下个视频开喽！进来的哥姐们，如果你也想吃，给老弟来个免费的双击，感谢你们！进来的哥哥姐姐们，哇塞，最近有点瘦，脸上都没肉了，花了我2个月的生活费，兄弟们啊！看这么大的八爪鱼，我去，都是鲜活的，要吃就吃最新鲜的，看到没？哇塞，这个大头啊，煮熟了再吃啊！进来的哥姐姐们，镜头进来了，给老弟来个免费的双击啊！下个视频咱们开喽，感谢你们，点个赞！我去的嘞，我去，看到没，兄弟们？哇塞，这么大的八爪鱼，今天也是下了血本了啊！那些不给双击的哥姐们，能不能给老弟点个赞？老婆不在家啊！我去，全是1斤多一个的，而且都是特别新鲜的。还有大龙虾，盖上锅盖，咱们下个视频开喽！进来的哥姐们，给老弟点个赞，感谢你们！吃个生蚝串，上油。上辣椒面。这也太辣了吧！别吃了。不辣，老铁不给双击，上。给双击，来吧，兄弟们啊！海鲜熟了，哇塞，这个八爪鱼，吃八头必须得配辣椒油和辣椒面啊！你得拼啊！你不拼，哥哥姐姐是不会给你双击的。那拼一下，肯定得拼一下了。辣椒油，你辣椒面呢？我这有，来，来吧，哥哥姐一定会给你双击的，加油！来点辣椒。有沫，哥哥姐姐们，给老弟点个双击，感谢你们了。来吧，兄弟们，渔船刚刚进港，这个点了还没吃饭，整上一锅八爪鱼啊！吃海鲜必须吃最新鲜的，必须是鲜活的。哇塞，你看，哇，绝对不能苦了自己。盖上锅盖，咱们下个视频看喽，兄弟们啊！如果你也想吃，给老弟点个赞，感谢你们了，点个赞。来吧，兄弟们，渔船刚进港，就捕了5个大海螺，一个1斤的，吃了必须吃1斤一个的啊！进来的兄弟姐妹们，如果你也想吃海螺，给老弟点个赞，咱们下个视频开喽，点个赞。来，这个，哇塞，1斤的大海螺熟了，这个吃起来就过瘾了啊！我去看。香不香啊？旋转1周半，哎呀，出来了！把这个枯干给它去掉啊！还有这个干也不能吃，来挤掉。哇塞，剩下的都可以吃了，来辣椒油，太过瘾了！进来的哥哥姐姐们。如果你也想吃，给老弟点个双击，加个关注，